悟因长老尼法音。香光尼众佛学院院长上悟下因长老尼，2013年于院长开示课讲授石牛图颂。石牛图，宋代阔安师远禅师传会，以木牛石图为主题，各附自序及寄颂，以阐释修禅之方法与顺序。说找牛、寻牛，寻牛呢是那个牛是代表我们的心。其实呢，牛如果不照顾好，就要犯了苗教。在讲戒律的，常常是说那个牛会怎么样，会怎么样，会怎么样。我们常常在讲的是六道轮回啊，上三道、下三道，不多是在讲那个牛是怎么样跑，怎么样弄啊。但是找牛在找什么？在找那个牛，或者说是牛在找牛了，对不对？牛如果不安顿好，就是犯了苗教。同时呢，要送戒，还要吃饭啊，吃得好一点。可是如果要准备给人家，怎么都是我在做，你的那个牛怎么样？那个时候出现的是那只牛在想什么，可以理解吗？绝对不是别人的事，全部都自己浮现。但是在浮现的语言的时候，事实上是什么？因为你们惹我生气，我这个院长更有本钱可以生气，是你们惹我生气。可是你一定要用生气吗？你一定要用造业的吗？你有没有能力本身去处理自己的这一条心命？我们要用这样来看待。如果我们叫专业的修行人，要弘扬佛陀这样的法，并不世间就已经摆好等着我们去驾驭它，没有这一回事。你是用什么样的态度、方法？这个世间本来不如意事十常八九，你用什么方法来做这样的教学？你怎么样来看待这些？用牛来找牛，不是要先教别人，先自己要经验。所以禅修是一定非修不可。可是禅修绝对不是在禅堂，可是一定要设禅堂。为什么？要先练习，要教导，在一个比较安定的、比较完整的地方，让我们先学。学了以后呢，再放到生活里面来，因为生活里面就是这么的复杂。生活怎么有复杂呢？我们出家的生活还是最简单的。但是事实上是什么？眼耳鼻舌身，一会儿听声，一会儿看影像，一会儿别人的面孔。这叫做我们有自己的经验，绝对要用自己的经验，不然那一头牛跟你什么关系？这是先处理的自己的牛的经验。然后呢，知道用从自己的经验里面转出来，来教导别人，什么让他不会那么苦。所以佛法的一个核心点是在处理苦地。绝对是回到这里。那苦地的原因是什么？就是疾病。禅修是什么？禅修就是道地。那道地事实上它有深有浅，有步骤的，有方法的，要把自己心里要看清楚，不是外面的这些事要怎么做而已。先要处理自己，自己要有这种经验，然后告诉别人，这是要学。而且佛陀告诉的就是说，这个是人类的伟大就在这里。佛陀是人提升的，他是人超越的，他不是不是一开始用长翅膀的，用飞的，用什么的，他绝对是人用什么可以超越自己。然后呢，有方法从自己的身心上面去
找到那个方法钥匙，然后帮助别人，至少自己先不苦。反而呢，叫禅修在教什么，它是这么的平常，而且呢，这些就可以呢，是叫做钥匙在哪里，别人可以不必知道，我们自己不可以不知道。所以大家出家了，就是要来学这一套，学了这一套以后呢，可以帮助自己，也可以帮助别人。那如果用神教的话，都是一直烧纸啊、烧香啊、烧蜡烛啊，或者祭拜多少的东西啊，这些对我们来说，这些对佛法真正的核心点在哪？啊，如果很多人都拿很好的贡品来供佛，他供了以后就留下来，我也吃那些，我很高兴。因为为什么？我们都吃佛陀供桌上最好的，常常就告诉信众，要供佛要最好的，他供了下来呢，当然我们吃啊。但是回过头来吃，我们也可以吃到最好，也可以吃到村民他们卖不出去的都往这边送，我们就好好的吃，其实也很好。但是说真的，还是真的要学到东西，让自己可以安顿，而且自己要有这样的体验。佛法可贵，不是来听这些，只有听这些法下名词，要有体验。一定要有体验。如果有这样的体验，你可以帮助自己，也可以帮助别人，那当然是功德无量。你的功德就是接受人天的供养的，就是这样的东西。还有一个呢，我看那个在介绍那个阔安禅师的那个传《嘉泰普登录》底下呢，各个禅师啊，这里面呢有2个字叫做安住，有没有？这个应该是闽南的习惯。闽南的习惯的禅师们，他们参禅呢，常常喜欢叫做安住。叫安住是什么？其实他就是常常会说呢，他们是住在石洞啊、茅棚啊，然后或者是呢，那个小庵啊的那个庵的主人啊，其实如果要说的话，就是世的主人啊。如果要用戒律的语言，叫做僧房主，有没有这2个字？他们不会把自己叫做住子，是叫僧房主。僧房主呢，就是庵呢，就是修道的地方，或者是叫做石洞啊、山洞啊，或者是什么，或者是精舍啊、茅棚啊，这些都是叫庵。庵主呢，就是他自己是自己自称呢，就是他修道弘法的那个地方叫做庵主。所以这些语词不是平凡的写在这里，这叫有一些文化的，同时有叫自己自称的，叫自己称呼自己，不会自己称呼叫我是某某住持。现在人可以写这些，从前人不会，所以就是戒律里面叫僧房主。好，那今天就讲到这里。